这搬家真的是太累了，一时半会儿还真收拾不出来。先把我们需要的给弄出来，衣服给整理出来，然后厨房做饭也要整理出来，还有这叫什么阳台哈。这么大阳台，以后洗衣服晾被子的话就方便了。然后的话，准备把洗衣机给清理一下，因为我们身上衣服也都该洗了。这是业主留下来的洗衣机，我准备把它清理一下，因为之前的话是吧，人家住也不知道他洗什么了，不管是洗什么，洗衣服也好，洗什么也好，我们都要给它清理一下。清理完自己用着也放心。这里面倒一包这个洗衣机槽清洁剂，要把这个水位给加满哈，然后的话常用就可以了。再丢一块毛巾，泡了1个小时，打开看一下。我天哪，这个洗衣机里面脏得很，真的是，幸好清理了一下，这都不知道人家洗啥了。看看这里面多少脏东西，关上门让它正常的程序走完就行了。脏东西都随着水给排出来了哈。这里面简直太脏了，这只是一小部分啊，其他的我都让它直接流到这里面流走了哈。看看，咦，恶心死了。小刘已经用了好几年了，真的很好用。像我们是刚租的房子嘛，然后是一定要清理的，不清理不知道，一清理真的吓你一跳，这里面简直太脏了。它不仅仅是清理脏东西的，它还可以除菌、除螨、除异味。不管你是老洗衣机还是跟我们家一样的，或者是那种新式的洗衣机，都是可以用的哈。这后面的话也有说明方法，真的超级好用啊！还没有清理过自己家洗衣机的姐妹们，赶紧多拍几包回去吧，一定会有你意想不到的结果。